嗨，大家好。在 OBS 场景设置里头，有一个在 Mac 版本里面比较困扰，就是没有办法使用桌面的音效输出截取。比方说，如果我现在想要截取在桌面所发出的音效，我会选择新增，然后选择截取音效输出。可是当在 Mac 版本里面选择这个功能截取音效输出的时候，在装置里头是没有任何预设，也就是它不会抓取你桌面上的任何声音的。这是一非常困扰的一件事情。那在网络上好像有一些安装其他插件可以做得到不过我现在用的是我现在手上有的一个混音器，叫 Room P4。事实上，只要装置了这个 Room P4 之后，也可以达到相同的效果，就不再使用在来源里头的新增音效、截取音效输出，就不需要用这个功能了。那怎么做呢？首先呢，你就必须要拥有一台这个 Room P4，然后将你的耳机、笔电的耳机输出孔接到一个 3.5 的音源线，然后接到 Room P4 的侧边也有一个 3.5 的音源线的孔，就要把它装置好，把它接好。接好之后呢，你就可以发现，在我这个场景设置里头，我设置了一支麦克风，叫做 Room P4。在 Room P4 就抓这条 Room P4，然后呢，接下来我就开启一个桌面上的一个音乐，那我就可以轻松的截取到声音。比方说，然后因为 Room P4 上面还有一些旋钮，所以我可以控制这音量的大小。所以透过这样的混音器的装置之后，就会帮助你在 Mac 版本上面，可以达到没有办法截取桌面音效的困扰。但拥有这个装置，还必须要做一个设定必须在声音输出的时候，必须要在声音输出的地方要选择的是外接耳机，这是比较吊诡的不是选择 Room P4，你要输出的是输出外接耳机要记得这件事情。输出外接耳机之后呢，于是就让你外接耳机这条 3.5 的音源线，然后接到 P4 里头去，那就可以达到这样的功能。那换句话说，桌面的发出的声音，其实它就跑到 P4 里头去，也变成一支麦克风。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在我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在这个地方，这是一个视讯会议。然后在这个视讯会议里头，如果我讲话，它就会有这个波动。是，你看我现在都不讲话你看我不讲话的时候，它还会有波动，代表它的声音是从我桌面上的声音给的，所以你看我的设置是这样子的换一下画笔，那我的设置是这样，音讯设置，选择麦克风跟 Room P4，然后耳机、喇叭要选择外接耳机，这样就可以达到你桌面上发出来的声音也可以同步进到你的视讯会议里头，变成背景音乐的方式，就不用在其他的什么虚拟音乐等等的那这个声音的设置的逻辑要稍微特别留意一下。以上就是 Mac 版本的 OBS
无法截取桌面音效的时候的做法，我选择的是润 P4，再加上它相关的设定，应该就可以轻松的达成了。